小雨，还站在门口干什么？过来吃饭吧。啊，好，好的。阿诺乖，写完了作业，章鱼姐姐就会给你去讲睡前故事。写作业，写作业。小雨，顾诺受伤的事情，我们得谈谈。为什么不拒绝顾诺去游戏室？小雨，你什么时候能有自己的主观思想？顾东阳说的没错。 阿诺受伤，都是因为我看管不周，我因此会被赶出顾家吗？这样也好，这样他们就不会受伤害了。对不起，是我没有把工作做好。没错，顺着顾诺去游戏室确实不对，但是你在顾诺受伤后的行动值得褒奖。我听顾诺说了，你的表现比我想象中更好。小雨，你有在成长。 是的，我并没有。不要否认嘛。但是游戏室的错还是得罚。要不就一直待在顾家吧，别回去了。请请不要戏弄我！我去看看顾诺作业写完了没有。去吧，别让阿诺偷懒。怎么回事？我的心怎么跳得那么快？从前从来没有过这样的感觉。 姐不要走，我不要你回张家。姑诺乖，我会回来的。爸爸，你来了，你快拦住章鱼姐姐，不然章鱼姐姐又要被坏蛋们欺负了。嗯、啊，诺，别捣蛋。章鱼姐姐是和家里人说好的，今晚她必须得回去。啊！爸爸是坏蛋，放开我！到家里后小心点，处理完赶紧回来吧。好好的。 这个家，我既然回来了，就好好说清楚，你为什么要骗我们？为什么不告诉我们那个小孩是顾东阳的儿子？我没有骗你们，一开始我也不清楚他们是谁。满嘴胡言！你要不是早和顾东阳认识，他会见你一面就放心把儿子交给你教。 还让你住进去顾家，你给我跪下！我不,不跪，我没有撒谎。你个白眼狼，还有理了、啊？要不是可依发现，我们还得一辈子蒙在鼓里。可依，给我把鸡毛掸子拿来。妈，小雨这孩子向来诚实，说不定他真不知道那孩子就是顾总的儿子。妈，不要替他求情了。大姐若是诚实，就不会偷你的首饰了。 现在他去顾家住了，奶奶只是让他长长记性，让他还记得自己姓张。哼，大姐，谁让你在游乐园不答应我？不要怪我不留情面。奶奶，大姐还要回顾家呢，别打脸。这不用你说，我当然明白。我今天就给这白眼狼一点教训。我真的没有撒谎。 奶奶歇一歇，何必对地上的废物这么大动干戈？是啊，喂起来，还有话要问你。爸，之前让你打探的消息怎么样？陆东最近都有什么动向？要投资什么？不行，你伤害他们，我实在做不到。